欢迎收听《大案纪实》，我是吕鹏。咱们今天呢，来说一桩发生在江苏省扬州市的命案。2015年3月1号上午8点来钟，这正好是春暖花开的日子了。扬州市江都区的一位普通村民彭师傅，他呢带着孩子呀，到了这宁通高速、沪陕高速还有京沪高速三条高速公路的一个交界处。在公路旁边啊，有一个水沟，然后有一片空地。这彭师傅带着孩子呢，就在这片空地上放风筝。跑到这水沟边上捡风筝的时候，就发现水沟里啊，有个奇怪的物体，看着像是一个人。随后彭师傅第一时间就向扬州市公安局江都分局报了警。接到报警之后，警方呢立刻赶到现场。到现场这么一看，果不其然，还真是一具尸体。尸体呢是用一个编织袋包裹着的。这条水沟啊，一边呢紧挨着一大片农田，另一边呢就是高速公路了。从高速公路的路面到这水沟是十几米高的一个斜坡，还挺陡的。你要想爬上去还是很费劲的。据此警方呢做了初步判断，认为这尸体应该是从高速公路上抛到这个地方来的。经过初步的勘验，被害人是一名女性，案发时间很难判断，现场也没有什么其他更有价值的线索了。嫌疑人之所以会选择在这条高速公路下边抛尸，主要就是因为那儿的位置。有什么特殊的呢？就因为这儿啊很荒凉，人烟很少，距离最近的村子你要是步行也得走挺长一段时间的。再加上案发的时候是三月初啊，说实话天还挺冷的呢，来这儿的人就更少了，所以便于嫌疑人的抛尸行为。被害人被抛到这儿也不容易被发现。可是这样的推论对于警方破案来说帮助不大。附近好几条高速公路啊，这高速公路上那是车流穿梭，日平均通车就得将近10万辆。要想着在这样一个背景下边去寻找嫌疑人的踪迹，这是大海捞针呐。考虑到嫌疑人很可能是开车到这儿丢弃尸体的，所以呢，警方首先就试图找到嫌疑车辆的踪迹，但是很快发现疑点重重。涉及到的查证工作，这是海量的工作，经过中心现场的车流量非常的大，也就是说每一辆经过中心现场的车都有嫌疑，要想着挨个的排查筛选基本上不太可能。案发地附近呢没有监控探头，因此只能通过高速收费站的监控对过往的车辆进行甄别。因为当时也是春节前后，经过这个地方的车辆每天就得10万辆左右。因为不能确定嫌疑人抛弃尸体的准确时间，警方只能是划定一个大致的时间段，再来调取这个时间段经过的所有车辆的监控视频。尽管数字惊人，但是警方呢也没有放弃，安排专人通过视频监控一点一点的进行排查。当然你要光指着这个就能把这嫌疑车辆找出来，嫌疑人找出来，那难度太大了，所以呢你不能一棵树上吊死人。另一方面，查找被害者身份的工作也在紧张进行。根据法医的勘查结果，警方啊得到了一些零星的线索。死者是一名中年妇女，生过孩子，生活上应该条件不错，有点档次，做过烤瓷牙，染过黄头发。同时被害者的面部啊已经是难以辨认了，长什么模样不知道。江都警方呢就利用现代的刑侦科技手段对被害者进行了面部模拟画像，希望结合画像找到被害者的准确身份。有了模拟画像之后，警方首先在周边的乡镇村子进行走访，希望得到更多的线索。可查来查去也没查出个所以然来。当然这个结果也没有出乎警方的意料，
因为警方之前就判断被害者很有可能是来自外地的。那么到底这个排查范围应该划定到多大的一个范围圈呢？这个人究竟是哪儿的不清楚啊，警方也不知道这人是从什么地方来的呀，有可能是100公里范围内，也有可能是500公里范围内，甚至更远呢。这高速四通八达，哪儿都能去啊。于是警方呢，首先在周边的县市发布协查通告，利用一切手段寻找被害者的身份线索。警方呢，就通过各种媒体，包括自媒体，发了寻尸通告，简单的介绍了一下案件的情况，发动老百姓来寻找尸源。凡是有失踪的，或者跟死者大致的体貌特征比较像的，都会来跟警方联系。另一方面呢，民警还在全国失踪人口通报之中来进行了筛查。一时间呢，北到东三省，南到广东，从北往南，这张搜索的大网算是正式张开了。警方要查找失踪人口，这在全国来说，这也是海量数据啊。那段时间，专家刻画的被害者的模拟画像和对嫌疑人的悬赏通告几乎都贴满了扬州市的大街小巷。可是一段时间之后，这案件还是没有突破性的进展，一直就拖到了五月份。直到五月份的一天，民警们都感觉毫无头绪的时候了，终于接到了一条消息。警方呢，这是接到了一个报警，在泰兴晋江这一带有一个失踪的女性，符合尸体的身高、体态和年龄，警方呢就把她家人的 DNA 进行了一个采集。经过初步调查，体貌特征非常吻合，而且据报案人说，失踪者失踪的时间也和案发时间基本上是重叠的，失踪人员的照片和死者的那模拟画像也很像。为了尽快确定被害者的身份，民警立刻赶到失踪者家人的所在地，进一步进行核查。然而 DNA 比对结果出来之后，经过检验，这位在泰兴的失踪者并不是被害者，这个线索就又中断了。民警们这一阵的心情啊，那也是跟过山车似的起起伏伏。这一回线索又中断之后，都感觉有点灰心了。到了六月份的一天，这又一个月过去了，负责排查高速监控的一组民警却突然传来消息，说经过三个来月的仔细侦查，发现了一辆高度可疑的车辆。有一辆山东牌照的面包车，但是驾驶员是浙江的。年三十晚上，经过中心现场来回逗留了两圈。一般情况之下，在高速公路上，从东向西，从南向北，那都是过一趟就完了呗。哎，他来回兜两圈，这是干嘛呢？当时这辆车呢，是民警反复查看监控视频的时候，在距离案发现场几公里的一处马路上发现的。哎，就感觉这辆车可疑，而且在经过这中心现场抛尸这一侧的这个用时，明显的比其他正常经过的车辆时间要长，所以警方怀疑他在这个地方有过停留。顺着这条线索，民警就开始查找嫌疑车辆的详细信息。这辆车的车主是浙江人，常年都在山东居住。几天之后，一条更有价值的线索浮现出来了，民警发现了这辆车更大的疑点，因为发现呢，这车上有一个编织袋，这个编织袋和现场装尸体用的编织袋很相似。这条线索的出现终于让专案组有了新的工作重点了，他们随后北上山东，围绕嫌疑车辆和车主进行秘密调查。这一查就发现，年三十晚上，这个车主啊，就拿着大编织袋往车上装东西，而且这个嫌疑人之前还有过违法犯罪的前科，在社会上凡是认识他的人，对他的口碑啊，对他的评价，那都是差的不能再差了，口碑不好。这个人呢，经济条件比较拮据，
很可能就会出现一些谋财害命的情况，或者说因为一些矛盾激化出现这种杀人伤人的事情。随后沿着嫌疑车辆的运行轨迹，民警又前往车主在浙江的老家进行调查。但是啊，到了浙江之后，经过深入的调查之后，发现这个人呢，也没有作案的条件，作案的时间也不是警方要找的犯罪嫌疑人，这一条最有希望的线索再次中断了。线索这都一一中断，案件的侦破可就陷入了僵局。一转眼五个多月的时间可就过去了，被害人的身份依旧是个谜，嫌疑人也没处找去。谁都没想到，就在民警寻找案件突破口的时候，一条重要的线索突然出现了。提供线索的是上海警方。那么顺着这条线索，江都警方能查明真相吗？2015年8月6号，这对于这起案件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天。2015年2月13号，有人在上海报警说女儿失踪了。甭管是身高还是体貌特征都比较像。得知这个消息之后，江都警方立刻赶到上海进行身份确认。报案人呢姓吴，是个将近80岁的老太太。她说她的女儿呢叫张琴，已经失踪半年多了，一直没有任何的音信。考虑到这吴老太太年纪呢也比较大了，怕这老太太啊受到不必要的精神伤害，所以呢专案组决定找其他的方法对被害人是不是就是张琴来进行一个调查。首先呢赶到张琴家里边，希望能在这儿找到张琴以前用过的物品，提取生物检材。到上海之后发现张琴的父亲已经去世了，由于这吴老太太二月份就报了失踪了，所以家里边啊他的东西也都没有，甚至还重新做了一个装潢的，就找不到张琴的生物检材。通过生物检材来进行 DNA 比对，从而确定身份，那现在来看就必须得找到和张琴存在直系血缘关系的亲人了。经过多方查找，警方呢就了解到这张琴呢曾经离过两回婚，和其中的一个前夫生了一个孩子，于是找这个孩子就又成了警方工作的重点了。警方呢经过专门工作兜了好几个圈子，后来还是找着孩子还前夫了，进行了 DNA 比对，这样就确认了死者的身份就是张琴。那这张琴到底是哪人？他到底经历了一些什么才会惨死在这儿呢？上期节目咱们说到了，警方呢是费尽千辛万苦，终于找到了张琴的前夫还有张琴的孩子，经过 DNA 比对证实死者就是张琴。张琴是上海崇明人。找到死者之后，通过前期的排查发现死者离过两回婚，交往呢也比较复杂，另外他是上海人，大都市的呀，所以呀如果说还和其他人有什么交往，一般知道的人不会特别多。他的交往圈子里边呢也有一些前科劣迹人员，就是曾经违法犯过罪的这些人。不过不管怎么说，被害人身份确定了，这还是给案件侦破打开了一个突破口。民警围绕张琴失踪的时间还有社会关系就展开了进一步的侦查。首先得确认死者是哪天失踪的，失踪这一天都接触哪些人了，当天接触的所有的人都得作为嫌疑对象来调查，最好是能够找到当天最后一个接触过他的人。这吴老太太说2月2号就联系不上女儿了，下午5点多的时候电话就打不通了。吴老太太的这句话一下子就引起了民警的注意。据上海警方提供的资料显示，吴老太太向警方报案反映张琴失踪的时间是在2月13号，而她和张琴失去联系的时间却是2月2号。哎，自己的女儿不见了，作为母亲为什么会11天之后才向警方求助呢？
面对警方的疑惑，吴老太太呀也没有回避。她说之所以拖了这么久才去报案，是因为自己对自己这个女儿的行踪根本就掌握不了。她说了，这张琴呢，生前虽然收入不高，但是沉溺于赌博，在牌桌上出手阔绰极了，那叫一个一掷千金呢。这也让张琴欠下了一些赌债。因为他失踪的那天呢是礼拜一，在当地礼拜一是一个结算日，输钱的你得给人家庄家钱，赢钱的会去庄家那儿拿钱。张琴失踪那天正好是平时债主登门讨债的日子，所以吴老太太和张琴失去联系之后，第一反应就是他呀肯定是躲债主去其他地方了。张琴呢输了不少钱，到处在借钱，因为这样的荒唐事儿经常发生，吴老太太呀也就没太在意，反正往常也有这种情况，过几天呢他又会出现了。这么着一直等了11天，张琴还是没出现，吴老太太才意识到女儿可能出现意外了，这才报了警。那么2月2号那一天，张琴还接触了什么人呢？民警就调取了张琴当天的通话记录，对通话记录上的每个人员都进行调查。这些人呢，都一致反映，说张琴那天呢，确实跟他们联系过，但目的就只有一个，借钱。因为大家呀，对张琴也都了解，知道他借钱是为了赌博，所以人家都不借给他。那么会不会是因为张琴还不上赌债，跟债主发生冲突而遭遇意外呢？但民警仔细分析之后认为，张琴欠下的赌债毕竟不是特别多，债主的目的主要是求财，一般情况之下不太可能因此杀人，就暂时排除了这种可能性。这时候啊，吴老太太突然又回忆起了一个重要的细节，说2月2号下午3点，女儿呢曾经告诉她自己要去见沙健。那么这沙健又是谁呢？也是上海人，原来是在一个医药公司做职员，后来呢辞职下海，就各地啊去搞装潢工作。他曾经有过2次婚姻经历，家里边呢有2个子女。吴老太太说呀，张琴跟沙健关系还不错，失踪当天张琴就说要去沙健家。因为报警的时候吴老太太找过沙健，问自己的女儿来没来过，沙健呢就说他没来啊，我没见着他呀，我们也没联系啊。不过民警这一查，发现张琴生前的最后一个电话就是打给沙健的，进一步调查显示张琴和沙健的关系非同一般。这俩人呢是在06年的时候认识的，当时沙健呢在上海崇明岛那边做工程，俩人就是在牌桌上打牌的时候慢慢熟悉起来的，后来就经常联系，就成了男女朋友的关系。发展成了男女朋友关系之后，张琴就把他做工程的哥哥介绍给了沙健。警方随后调查了沙健的活动轨迹，发现2月3号那天沙健确实走过京沪高速，一路往北，因此有着重大的嫌疑。为了不打草惊蛇，民警悄悄地开始调查沙健更多的信息。大概到了14年12月份到15年1月份期间，张琴呢经常因为欠赌债没钱还，就会找到沙健，因为他们是情人关系呀，就以这个呀来威胁沙健，多次向沙健要钱，要求沙健帮他还清赌债。这么一来，这沙健作案的可能性可就越来越大。2015年8月12号，在争取到了大量的证据之后，民警决定对沙健进行抓捕。在证据面前，沙健最终承认是他杀害的张琴。那么两个人从两情相悦到痛下杀手，俩人还发生了什么事儿呢？事情啊，还得从2007年说起。
当时这俩人谈恋爱有一段时间了，情人之间的那浓情蜜意啊，也一点点的都快消失殆尽了。沙倩就发现张琴的毒瘾是越来越大，而且一输钱就跟他借钱，久而久之的俩人之间可就出现了裂痕了。案发前一段时间呢，沙倩说他就已经饱受张琴骚扰了，张琴一直跟他借钱，一直打电话骚扰，还说要把咱们俩的关系告诉你的家人。沙健说他知道我所有的信息，连我车牌的信息都有，他还威胁我要是我不给钱就到我上海的家里面去，还到我丈母娘家去，要怎么样怎么样的。一开始啊，被害人张琴跟沙健要钱的时候呢，都会说借钱，并且一开始那两回借了钱之后啊，很快就会把钱再还给沙倩。但到后来可能因为在外边欠的越来越多，所以呢跟沙倩要钱的次数越来越频繁，数额也越来越大。虽然对张琴沉溺赌博心存不满，沙倩也不想再跟他维持情人关系了，但这个时候沙倩已经不能从这段感情里面全身而退了。沙健觉得张琴呐太贪心了，如果要不到钱就以他们的情人关系相威胁，所以从一开始到最终案发一共啊跟沙健借了30多万。2015年2月2号按照张琴他们的习惯，这又是还账的日子了。一大早上6点，张琴呢就给沙健打电话说高利贷啊已经找上门了，让沙健呢帮他还钱，并且还说了你要是不帮忙我不好过，我让你也好过不了。当时正是农历的年底了，沙健自己也很多账没收回来呢，还有不少工人的工资需要支付，所以感到非常的为难，于是和张琴约定当天下午俩人呢在崇明碰面。一开始的时候呢，张琴打电话跟沙健借钱是借2万，沙健当时也答应了。挂了电话之后，沙健在银行取了一笔钱准备借给张琴。下午3点多，沙健开车到了崇明准备和张琴见面。在路上张琴就不停地打电话，你到哪儿了啊，到哪儿了，人高利贷的人在家里堵着呢，我今天一定得拿到钱，你快点把钱送崇明来。当时张琴误以为沙健是一直在敷衍他，故意拖延时间不想借给他钱，所以说在要钱的过程之中又开始威胁沙健。俩人见了面之后，张琴说不是这钱数啊，啊，我连本带息借了40多万呢，你光给我这么点哪行啊，你要是不把这40多万给我，我就一直跟着你，你去哪儿我就跟你去哪儿。此时此刻沙健是万分的懊悔啊，想到这段不伦之恋有可能给自己原本幸福的家庭带来打击，他就感到很恐惧。这时候他唯一想到的解决办法就是杀死张琴。随后沙健就撒了一谎说开车去取钱去，你跟着我吧，把张琴呢就带到了一个比较偏僻的小路上。到了这儿之后，在面包车上把张琴就杀害了。等人死了之后，他冷静下来，终于开始害怕了，心里啊很紧张，在车上休息了10几分钟，就从车的后备箱里边拿了2个编织袋，开着车沿着高速一路往北，这一开可就开了400多公里，直接开到了淮安。2月2号开着自己面包车走的呢是京沪高速，在高速上当时打算是把编织袋子找一个路边偏僻的路段直接就扔了，但因为当天晚上车流量很大，他呢也没找到合适的机会，就这么着到了淮安还住了一宿呢。2月3号晚上，沙健就开着车带着尸体从淮安出发，走京沪高速往上海方向。沙健一路向南开了160多公里，来到了江苏扬州江都段境内。当时沙健一看这回这路段上车流量比较少，位置也偏僻，
也没村庄，所以就把编织袋直接扔在了高速公路路边了。做完这一切，他终于松了口气，随后又沿着京沪高速狂奔250多公里，返回了上海。在这个过程之中啊，他还把被害人的一些衣物、一些重要的物证就藏匿在了淮安的一个地方。警方最终也在沙建的指引之下，把这些物证提取到了。从上海作案到淮安毁灭物证，再到江都抛尸返回上海，一共用了12个小时，行程将近900公里。他自以为能瞒天过海，但最终还是露出马脚。当警察上门的那一刻，沙建就知道这一切都结束了。其实咱们说回来，沙建在作案之前本来是有机会通过法律手段来保护自己的，甭管你们是不是情人关系吧，但毕竟他欠你的债吧，完全可以通过法律手段来追债呀。当时是怕情人的关系败露，但是杀了人之后必然会被抓到啊，抓到之后那不还是会把这段关系彻底的暴露出去吗？赌博、婚外情，这是在现实生活之中让很多人沉溺其中无法自拔的一种刺激的生活。所以发生在沙建和张琴身上的悲剧再一次的警醒我们，有些错误一旦迈出第一步，那么这一辈子很可能就面目全非了。像最近一段时间我一直在追一部电视剧啊，张译和张颂文演的《狂飙》，我相信很多听友也正在追，对吧？张颂文演的那个角色高启强，那就是因为一个一个小的错误最终无法自拔了呀，最终成为了一个黑恶势力的头目啊，已经无法回头了呀。正应了老祖宗那句话嘛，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如果一念之差之下，哎，犯了一个小小的错误，我们应该及时的去修正这份错误，我们应该及时的去承担责任，这样能够避免我们越陷越深。行了，这个案子就讲到这儿，更多内容咱们下期节目再会。